的话，就送回去给石基泰。然后如果剩下女儿的话，就自己培养成战士。当时是这样流传。然后为什么亚马逊他们可以变为女战士呢？因为马这个原马这个非常强大的那个战略武器所造成的原因。你女人只需要学会怎么当时怎么骑马，只要没有马，但你还可以骑在马上，还可以跟男人一样打仗，你就可以突破界限。而且因为马匹的那个它的作战力比人类单一体能还强，女性本身的作战力是就是输给男性非常多，但是因为马加上马匹的因素，女性的骑手可以轻松的那个就是虐杀男性步兵。对，这是真的。所以为什么就是后世会把那个亚马逊女战士传说的这么神？因为当时应该就是还在那种远古时代，然后就是男性凭着那个体格去那个压制那个女性的时候，结果居然被这一群女战士给杀到片甲不留。然后他们也不懂为什么会这样，因为当时没有那么深入的文化研究，也不知道为什么亚马逊女战士可以就是突破那个就是女性的限制，然后变得这么强大。然后我们当然希罗多的他们可能一少数的那个知识分子是知道，但是一般人是不知道，所以就越传越神，然后就传到今天就变成我们看到的神秘女超人这样。所以说最近很夯啊。然后亚马逊一样有一个那个重点，就是他们传说的很擅长射箭，那一样是石基泰那个特点。只是他们是石基泰部族，但是我们并不清楚石基泰里面怎么细分，因为石基泰有男性部族，有女性部族，这个细分我们不清楚，我也没有打算在这边讲解这么清楚。但是基本上亚马逊女战士是斯基泰里面其中一个女部族，而且是那种女性地位比较高，瞧不起男性是可以确定，只是他们应该没有到达就是说男性部族跟女性部族完全隔绝，里面就只有男的跟女的，这样应该没有，就是说还是有混居，只是说一边那个地位是男性比较高，一边是女性比较高这样。然后可能对于现代的男生来说，有点幸福又不幸的是，据说如果这些亚马逊女战士打赢了仗嘛，他们没有把那个男性战俘都杀死的话，有一些就是留下来关起来，然后做我们都知道的事情，然后建议繁衍下一代，这也是其中一个方法。但通常他们比较正规的方法是找就是另外一支部族的实际上男性来。两个就是生下一代，这样子会比较地位比较正式，只是说他们有时候可能就是人手不够的时候就不会那么在意。然后基本上第二个主题我们大概也讲到这，然后接下来进入第三个主题。第三个主题应该有看过科学人杂志的话都知道，就是科学人杂志上有稍微引用过这个主题，德尔菲的神谕。基本上这边都大部分都是引用那个科学人杂志上面的。基本上就是在古希腊的时候，德尔菲的神谕，也就是阿波罗的那个神谕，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那个宗教信仰中心。他们嘛，就是希腊为什么之所以叫做被称为希腊，就是他们有个共同那个信仰中心，叫做那个奥林匹斯山跟那个德尔菲神谕这个核心信仰。然后德尔菲也是常常举办奥林匹亚运动会的地区，因为他们是一个宗教圣地，而且是一个全希腊的宗教圣地。他们能够凝聚成希腊，就是因为他们有德尔菲这个地区。而德尔菲最重要的是他们是女性的祭司。通常希腊人女性的地位不高，就是古希腊人尤其古典时期的女性地位不高，所以他们才会那么神那个好奇那种亚马逊人为什么可以那么高的地位。
因为他们女性地位不高，而且常常限制来限制去。斯巴达女性可能还比雅典女性地位高一点，因为斯巴达它是贵族制，严格贵族制的话，贵族女性是有地位的。雅典是因为平民制，所以它尤其它公民议会是男性才能参加，所以它的女性地位一直不高。但是特尔菲比较特别的是，他这边是女性祭司才可以掌握话语权，因为只有女性祭司在这边才可以做出正确的神谕。然后这个女性祭司就叫做那个皮提亚，然后他们会在那个一个叫阿底敦的那个神殿禁区里面做出这个神谕。通常这个神谕被视为阿波罗本身的发言，但是这个神谕有个比较糟糕的地方，就是它常常模糊不清，所以很多国王或是那个名将信了之后，会去就自信满满，结果去打仗，然后打完之后，这些国家王我为什么亡了？然后神谕会说，因为 我本来就指的是你们两个其中一个会亡啊，你自己也说可以被亡了。然后以前人是不知道这个皮提亚女祭司是怎么去做出这个预言，有记载，但是不那个时候因为科学跟科技还没有这么发达，他没办法去记录这么详尽的那种，没办法去分析当地的那种地质之类的东西。然后就是当年就是我这张图不是找那个科学人杂志，他这张是当年唯一留下来少数几张，那个就是有直接那个女祭司在那边坐在椅子上怎么做出预言那种姿态的那个陶绘。他就是首先一手拿着那个月桂叶，也就是阿波罗那个代表树的那个叶子，然后另外一手持着容器，然后去它里面可能是水，也可能是其他一些类似气体之类的东西，然后去引发他的出神状态，就是像我们现在看到那种 key 档，只是他的类型不太一样，反正他就出神了。然后从这个出神状态之后，他就可以去借此做出预言。然后以前我们是没办法解释这种情况，但是因为我们现在有了科学，有很强的地质学之后，科学人杂志就有专门的团队去那个希腊那个地点做一些地质分析。然后找出来了这那个皮提亚女祭司当时吸的很可能的一些东西呢，是当地的一些地下的气体，或者是一些泉水之类的。考古学家以前挖不到，是因为就是19世纪那时候技术还没有很进步，然后地理环境也可能变了，所以当时挖不到，当时就封顶。但是，这段，看一下，挖不到大，字太小，我这段。这段我用说的一下哈，就是罗马曾经有一个很有名的那个历史学家叫普鲁塔克，他对于现场那个神谕有做下那个完整的记载。他说神谕女祭司在预言的时候，我们会闻到一股淡淡的那个灵气的香味，像是香水，然后所有人都闻得到，但是只有女祭司闻到才会出神，然后也只有女祭司才懂得那个就是这个香味有什么特殊之处，但是大家闻都闻得到这个味道。然后这股香味基本上就是一股气体就对了，可能是从水里，也可能是从地下，它不确定在哪里。然后反正当时的人不止普鲁塔克，我记得也有西塞罗也有技术类似的事情，希腊有人技术类似的事情。
就是在罗马初期的时候，这些气体都还在，是到了就是罗马中期，就是罗马开始转向帝国化的时候，据说这些气体又开始稀释了，然后就没了，就慢慢的散了，所以就。嗯，反正就后来就很难的去继续保存这种女祭司文化，也没办法在德尔菲神域再继续吸引世界各地的人来朝圣。然后现代的一个解释是说，因为当时就是地形变了之后，它是留在地下的气体，它本来保存的位置，后来雨水渗了进去。雨水刷淡这些气体的存在性，所以那些可能是什么气体？有可能是天然气啊，对，有可能，非常有可能，硫磺也有可能，我们没办法确定它本来是什么气体。这个发问很好，可以欢迎继续发问。基本上我们现在没办法确定它本来是什么气体，但是最有可能就是硫磺或瓦斯或火山类型的气体，这是最有可能。然后后来因为地质变动，所以这种气体不见了。然后闻到的人，闻到这种味道的那种女祭司，其他人不会进入到出神，但女祭司会特别的出神。所以最后女祭司就会以这种出神状态又做出了神谕。但这种神谕呢，准不准我们就见仁见智。但据当时的人说是很准的。可是，反正我们现在看不到，说我们把那个知道它到底是不是真的有那么神效。然后这张图就是当时那个德尔菲断层那个模拟图。基本上德尔菲算是个火山地带有点频繁的地方，应该说地震，火山可能还比较少，地震比较多，所以它下面会有一些奇怪的东西，我也很好奇。然后接下来我们应该是最后一个主题，也就是我最爱讲的一个主题，个人啊，因为这年头台湾西洋史学界不太好的一点，就是我们还停留在那种六七零年代的西洋史观念，而那个六七零年代的西洋史观念很多是二战前的西洋史观念，纳粹时代的西洋史观念，就是那种白人好棒棒，然后东方都是人渣的那种西洋史观念。然后第四个主题会讲到很多有关于东方跟不是我们中国，是近东那边的一些民族的关系。基本上这一部分跟学界觉得是比较，目前台湾学界觉得是比较对立的，但是跟欧美学界大概是没有什么对立的，因为欧美学界90年代的时候有《黑色雅典娜》这一本书，已经解释很多关于纳粹时代如何去栽赃，为了栽赃犹太人，所以顺便把腓尼基人一起栽赃的那种行为，然后去顺便就把上古的希腊时代那种腓尼基人带给希腊人很多的东西，那种文明跟经典给一起黑化掉的那种行为。然后这里就是第四章主题，就是我由奥德赛开始讲，是因为奥德赛他本身会带出一些相关的事情。奥德修斯是就是我们所知道特洛伊战争的时候特洛伊的前几大英雄之一，尤其是想出了那个脚技去制造出一匹木马，然后终于送出去的那个特洛伊城，把特洛伊给攻陷的那个智将，就是麦奇尼方最聪明的那一个将。啊，因为奥德赛攻陷那个特洛伊的时候，阿基里斯已经过世了，他已经被那个帕蒂斯射中脚尖，他那个脚尖那个部分，然后已经死了，所以后来奥德赛才需要去想出那个木马这一招，偷偷送进特洛伊里面，才能趁人不备，有点奸诈的把特洛伊给攻陷。然后我们重点本身不是特洛伊战争这件事，而是攻陷特洛伊城之后，奥德赛。他回家迷路了十几年，这一段时间我们通称为，就是通称为我们现在奥德赛这个主题，奥德修斯。
然后他在 路上遇到了独眼巨人啊、死人族啊，然后魔女的岛啊，还有大漩涡跟很奇怪的怪物之类的。但是重点是在于他快要到家里的时候，这是想象中的奥德赛旅行图，现代人想象的这一张，我保证他绝对不准。但是这是这个现代学界一个很重要的想象图，所以我必须把它放在这里。这是欧美学界的想象图。基本上我讲一下，奥德赛家乡在这里，伊萨克，他是离特洛伊最远的那个希腊英雄之一，因为特洛伊在那边，也就是伊的位置，特洛伊。西亚，对，在他的小亚细亚，答对。特洛伊在亚德里亚那个海峡那边，然后这一区是爱琴海，然后奥德赛家在这边，他离特洛伊有够远，就是他已经是希腊边陲了。当时那个麦西尼的边陲，当时没有希腊，是麦西尼的边陲。所以他要回到家的话，他基本上他的路线是从那个特洛伊那边，然后对他先跑去的那个色雷斯地区，跟那个。那边办的马达的架，就我们为什么刚刚会讲到色雷斯就这个原因。然后他回家路线应该是先经过特里特岛，之后再从特里特岛这边转上去，就会到他的那个伊萨卡岛。但是我们不知道他怎么迷路的，这我们真的不知道。反正呢，他应该是往更西边那边跑过去。西边那边准不准不重要，重点就是他跑到了西边去了。那以前那种就是比。那个拉丁半岛跟过去的地区，对希腊人来说，那边是蛮荒之地，那边是神怪之地，那边什么东西，他有什么他们都不知道。所以海科他们把那个最西边，就是先看不到西班牙下面那边，称为海克力斯之柱，也就是我们现在所知道的那个西班牙下面那个海星是。直布罗陀海峡，对，称为海克力斯之柱，因为他认为那边是希腊人可以到达最远的地区。然后除了海克力斯之柱以外，他们把北非的山脉称为阿特拉斯山脉。对不起，等我一下，我把它关掉，帮我关掉。对不起，这是我的错，演讲者。忘关手机。好、啊，除了直布罗陀海峡，我们家最西边那边是直布罗陀海峡，下面就是这边是突尼斯嘛，突尼斯在下面这边有一整片那个沙漠山脉，我们通称为海克力斯之柱，不是阿特拉斯山脉，阿特拉斯山脉，直布那个海克力斯之柱在直布罗陀海峡那边，然后阿特拉斯山脉在那个北非这边，也的那个就是突尼斯。然后利比亚一直到利比亚那边都是阿特拉斯山脉。这张图的准确性真的怎么样？我是说真的，因为它应该是真的不准。然后这时候我要来讲的就是奥德赛的最后一站，他迷路回家前最后一站，也就是他终于找到文明世界的那一站，然后这一批人把他送回家，也就是。奥德赛离开那个卡迪普索那个就是神女的那个岛之后，他漂流出来之后，他终于找到了当时他最接近他迷路之后第一批看到文明的这一批人，就是那个法安雅科安人，也事实上直接说就是斐济人，看他说他我记得奥德赛里面就有讲他是腓尼基人，只是详情要再去找一下。他所有行为跟那个喜好都跟腓尼基人一样，他们擅长航海，然后文明，然后就船只的速度据说是当时那个地中海最快，可以把所有那个把所有的海上乘客安全送到他们的家乡，然后他们喜欢做海洋贸易。也喜欢到处去旅游行走，
然后奥德修斯基本上就是他终于海难完之后飘到了这座岛上来，被当时腓尼基人的公主，也就是瑙西卡，他看到，然后瑙西卡把他救了起来。然后奥德赛本来一开始是隐姓埋名的，结果最后他被拆出身份，才不得不讲出来他自己是谁。他本来没有那么信任这群腓尼基人，他顶多信任瑙西卡。后来因为就是瑙西卡的父亲，也就是那个这座岛的国王，对奥德赛非常好，然后他也大概猜出来奥德赛是还没有回家那个英雄，所以大概就是你是不是就是那个英雄，他就大概这种形容，就是说奥德赛后来承认。然后有一个重点，现在考古挖不有两个重点，第一个是现在考古有没有在地中海挖出了大量腓尼基人的那个文物出土文物，跟那个他们那些一些像是沉船呀、古迹呀，有。然后第二个重点是，荷马史诗写成的时间，并不是在特洛伊战争的时间。特洛伊战争通常我们大概认为的时间是公元前14到13世纪，也就是西元1200多年的时候，那时候才是特洛伊战争的时间。但是荷马史诗写的时间是什么时候呢？公元前9世纪到7世纪，对，大概他300年到500年之后才去写荷马史诗。所以在荷马史诗里面看到那些武器都大概是，或者是那个装备，像阿基里斯的那种矫健那种装备，大概都是9世纪到7世纪，公元前9世纪到7世纪的那希腊装备，不是公元前那个14、13世纪的那个麦西尼装备。然后问题来了，公元前9世纪的时候，哪里腓尼基人的活动量在地中海是最频繁的？马耳他岛，马耳他岛不是正确答案，正确答案所以那是马耳他，然后西西里，还有迦太基的腓尼基人是最频繁的活动。这也就是我们后来知道迦太基帝国的来源。对，就是突尼西亚，但是当时的迦太基并不是只有在突尼西亚上面而已，它还有在，我们回到前面的地图来看，突尼西亚、西西里这一块，然后马耳他，然后它再到那个科西嘉那边都有一点那个迦太基的范围，然后再到最远西班牙，西班牙的话就是我们所知道的迦太基的名将汉尼拔的家乡。西班牙是殖民地，但是如果是西西里岛这种比较离，就是突尼西亚这边比较近的，大概是本土，对，就是迦太基那边的腓尼基人本土，就他离就是迦太基城市很近。对，所以这时候马耳他这边有古城船，而且是腓尼基人古城船，不意外，因为300年后就有迦太基帝国。然后这个是，就是新闻报道里面挖出来那个地中海最古老的船只之一，就是公元前700年前的、啊、那个古城船、啊。那个时候希腊人航海技术还没很好，希腊人航海技术开始非常好的时候是雅典的时代，因为雅典基本上是海洋地，就是我们俗称的那种海洋帝国，他虽然说号称民主，但他有些行为常常是跟帝国主义是很像。但雅典大概变雅典帝国的时候，大概是公元前4世纪到3世纪之间的事情。而这个时候，马耳他岛就有这种非常好的腓尼基古城船。哦，马耳他岛上不是只有腓尼基的古城船哦，还有什么东西？啊、哦，这个是腓尼基那个腓尼基沉船介绍，跟一些那个他关于腓尼基海运文化的介绍。
塔岛上面除了古城船以外还有古文明，巨石古文明，对，很神奇，马尔他岛上有巨石阵，还有巨石古神庙，而且这里一直都有大量的移民进来。对啊，像地图的那个蒙纳亚德拉神庙，它是一个太阳宗神庙，就是类似的做用途，大概跟巨石阵是一样，就是用太阳来算一些历法。然后通常这种太阳神庙，这种太阳宗神庙的地方也是会拜太阳神。其他的看到大概就是讲阿波罗吧，要不然就是跟那个古希腊还有一个更古的太阳神那个。更古的太阳神，就是泰坦那个太阳神，然后现在马上那个太阳神名字，对不起，我忘记，反正后来希腊人看到就会把这边大概当成阿波罗神庙，就是古典时代的。然后它除了那，它上面有大量巨石神殿。就大家看都会傻掉，而且最时代最久就是跟埃及金字塔差不多了。所以，妈呀，这上面怎么有这么多古文明？而且这边基本上会在这边不是腓尼基人就是希腊人，罗马是很后来才来，罗马是打人家埃及才来到这边，所以基本上在这边的不是希腊人就是腓尼基人。虽然他们两个常常有时候希腊人跟腓尼基人是有互相有关系的，就是希腊的文字是腓尼基人教的，这是确定，因为写在希罗多德历史里面，希腊的文字是从腓尼基文字就是去改变，古典时代的文字是这样子。所以有时候希腊人跟腓尼基人混居在一起，然后这时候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马耳他岛跟伊萨卡岛有多远呢？伊萨卡，马耳他，这没有直接证据啊！真的，我要说啊，学界要骂我，我没有意见。但是问题是，马耳他在那边，然后在奥德赛里面讲，奥德修是坐那个就是腓尼基的人船，然后回到家乡大概多久？一两天而已。如果是古代的船，然后是腓尼基的人船，然后马耳他到那个伊萨卡岛之间的距离，完全有可能啊，直接过去就行了。只是呢，希腊人当时那个麦西尼人航海技术可能没那么行，但是腓尼基人航海技术很行啊。腓尼基人据说那个再晚一点的时候，大概就可以绕非洲一圈了。就腓尼基人他的传说里面，他在晚一点的时候，就是受那个埃及法老之托去测量非洲大概有多大，然后就绕非洲一圈了。所以这点距离对他来说绝对没问题。这也说明一点，奥德修斯会海难的原因，很大一部分是麦西尼人的航海技术太烂，这是事实。然后顺便讲一点，我没有写在里面的一点，这点学界应该也不可能会承认，因为虽然有很大量历史记载，但是学界不会讲这种，你知道怪力乱神，他们不会去讲。但这个也事实上也不是怪力乱神，就是西西里海峡，就通称我们西西里海峡这一块，就是西西那个。他这边就是拉丁半岛跟那个西西里之连接的地方，你说那个不知道哦，很怪。对，反正基本上就是拉丁半岛跟西西里连接的这一块地方，这边自古以来到现在，传说很
多类似海市蜃楼的幻象，成为海市蜃楼，就是那个城气几城气楼之类的。这一区这边非常多的暗礁，然后非常多的莫名其妙，你会看到一堆海上不可能出现的那个图像，有时候会跑出来。然后这跟奥德赛里面记载，奥德修斯经过海峡然后要回家，就是回家他还没有海难，他终于找到路要过来，经过海峡的时候看到那些情况都一样。这边有非常多的幻象，非常多的 奇怪的那个暗礁旋螺，反正就是你撞到就海难。奥德修斯在写的时候他说他是用智力通过这个海峡，然后他还很机车的是特别跟他那个船员讲说，你们都要把耳朵给我塞起来，因为当地有种那个人头鸟声的那个鸟妖会唱歌，然后会唱那种很好听的歌，或不是人头鸟声，或者人头鱼声，就是我们知道哈皮，然后那种人鱼会唱歌，然后会吸引那个歌手去看他们，然后就撞礁。然后奥德修斯就说，你们把耳朵都给我塞起来，不准听，然后把我绑在那个船柱上面，只有我可以听。然后就奥德修斯就很快的就绑自己绑到船上，我听到他们在唱歌了，好快乐好快乐，然后我要去听他们唱歌，然后船员绑更紧，老大疯了，不要理他。然后他就这样经过这边，然后顺道听到那些鸟怪或鱼怪唱歌之后，然后还活下来，这才重点哦。然后就因为他太高兴了，就反正不晓得在哪里，在家以前的一个地方，他刚好就是去到太阳神的那个一个守护的小岛上，然后他就去那边休息，然后特别叮咛船员说不准吃那个岛上牛，因为那个牛是有那个太阳神保护的。结果他们把他吃，那个船员当然没鸟他，就把那个牛吃了。然后那时候吃的时候他在睡觉，所以就起来之后我们死了，然后他就海难。然后大概海难之后飘到哪里，就是我说啊他吧，所以这边大概有粉银机的，就刚好把他截取。他先飘到那个卡利普州岛，卡利普州岛在哪里我们知道，但是大概也在这一区附近啊，这一大区，然后所以他才能后来才飘到马尔他这边。这边粉银机才能把他送回家。奥德赛是不是真正的故事我们不知道，但是大概写荷马史诗的那些荷马，就是荷马这个团体的那些吟游诗人，有参考当时大概九世纪到七世纪附近的那些腓尼基人活动，所以才把它写在这边。奥德赛是不是真实的故事我们不知道，但是荷马史诗的那些吟游诗人大概知道马耳他附近有腓尼基人，这点大家就可以。你刚才一直提到学界不承认，那学界的看法是什么？学界对于特洛伊，就是对于那个伊利亚德，也就是特洛伊战争的看法，跟奥德赛的看法是两极。就是对，我可以讲一下，伊利亚德基本上学界是承认它存在的，就算它里面有些人物他不承认它存在，但是学界大致是承认特洛伊战争的存在，所以特洛伊战争本身没有问题。但奥德赛的经历呢，学界认为那就是怪小说。不过你的意思说你觉得是真的？有部分，但不是全部。它是一种当时希腊人怎么看到那种，就是他们没办法理解那些部族或者什么奇怪的东西什么之类的，去把它最后变成小说。不过就是史诗，变成史诗。但是基本上准不准确呢？我敢保证一定不准确，因为它里面的东西还是掺杂太多，就是所谓的形容叙述或者是那种想象出来的描述，但是它有一部分是可以作为参考的，因为它是当时希腊人如何去看地中海世界的一种，地中海蛮荒地区的一种想象出来的东西，它必然有一个它原本原型在那边。那我还是不知道，就是您刚开始说学界，比如说马尔他回到那个岛，那你的意思说学界觉得这是 不可能的事情，但是您认为学界不是学界是把整个奥德赛都
大致都否定掉。那个西洋学界可能比较宽容一点，西洋学界大概是认为奥德赛他后来回到家那部分可以参考，也就是在伊萨卡那边发射那些，他如何去杀掉那些那个想要来那个来抢他老婆婚约的那些求婚者那些部分可以参考，但其他部分学界就是西洋学界，西洋学界不大概不会参考。那台湾的西洋学界是连那个奥德赛那个回家像那个抢那个杀掉求婚者那部分都不承认，所以全世界只有你一个是这个意思吗？我不太懂学界的状况，不是基本上也。基本上，如果说马耳他上面有斐济人，这点学界已经承认，但他们不会把它去联想到马耳他上的斐济人，可能奥德赛里面讲的那个斐济人。懂这个意思吗？你的意思说你觉得是，你觉得很可能是，很可能，因为怎么说，斐济人在马耳他活动的时间跟荷马史诗写成的时间是非常接近，因为奥德赛这个故事本身是不是发生在那个公元前十四到十三世纪，我们不确定，这种东西我们根本没办法检查，但是荷马史诗写成在公元前九世纪到七世纪是可以确定的，因为有很多的资料还有一些伊利亚德里面的东西可以证明那大概是公元前九世纪的东西。然后，我要特别讲一点，就是我刚刚不是有讲西西里的部分，西西里海峡这部分，是因为有幻象，是后来中世纪的那些水手也常常在那边看到。所以，我记得莎士比亚也常常写，就是说，莎士比亚《暴风雨》有说过，就是在罗马的那个西边这边外海，拉丁平原这边外海，常常有暴风雨。他在那边也写那个一些那个就是悲剧那个小说，暴风雨就是在那边发生的。基本上反正常常有水手说在那边看到奇怪的东西就对，我只能这样讲。然后我们接下来就是进入雅典跟腓尼基人到底什么关系呢？基本上这一章主题大概都是讲地中海，就是。到进入古典时代前的腓尼基人在干什么？这个是雅典的那个他的那个城邦的国，那个第一个那个建立城邦的国王克洛普斯，他基本上就是雅典神话里面就是雅典娜跟波塞顿在争夺雅典那个神权的时候，就是克洛普斯出来那个主持说我要把雅典派给雅典娜呢，还是要派给波塞顿呢？然后克洛普斯本身他就是一个传说中的嘛人头蛇身，那个人头蛇身是什么意思？我就不讲，那个没什么太大，就是基本上腓尼基人有，就是底比斯那边有龙牙人的传说，就这样而已。但是他是不是就是人头蛇身跟龙牙人是同等东西，我没办法肯定，因为这东西没有文献，也没有考古资料。反正基本上就是克洛普斯最后帮助雅典娜夺得的那个雅典那个神权，然后所以后来波塞顿就问罪于他，然后就这边就发生了那个战争。北边那个骑马的那些半人马就打下来，然后就把克洛普斯给杀掉了。那这是雅典初期的神话。然后重点是在于希罗多德本身有没有写到雅典人跟腓尼基人混在一起呢？简体字不要太在意，因为方便找，所以现在繁体网络上很少有的，就是有关于这种神本那种古希腊经典去把它放到网络上，然后简体就大家懂，就算没有版权简体也很快就把它放上去了。基本上就是特别说明的是就是这个是希罗多德历史那个 history 的第五卷，他说雅典有一批人跟就是
外来的，然后跟雅典的那些市民住在一起，他认为他们就是跟当年那个底比斯的那个建设的塔德摩斯一起来的那些腓尼基人。然后不知道为什么他们没有住在底比斯，反正他们过来雅典，然后雅典人在一定的条件下接受他们成为市民。那个一定的条件，这边的翻译不好，他那一定条件说就是不做那个什么不值得叙述的事，但是正确的翻译就是说，你在我这边不准干一些腓尼基人会干的事情。腓尼基人会干什么呢？例如生人活祭，对，直接把那个抓到那个战俘，直接放在那个祭台上去杀死或者干脆烧死。腓尼基人会干这种事情，或者是拿小孩去当那个祭品，拿婴儿去当祭品。反正雅典人的意思就是，腓尼基人在这边给我乖乖，不准做这种事情。然后，这批住在雅典腓尼基的，大概就是教雅典人腓尼基文字的那批，大概就是，因为这是住在一起。后来这批腓尼基人就变雅典市民，后来还有一些名人是出于这些腓尼基人。所以为什么我会说我不喜欢学界？现在台湾学界那还停留在六七零年代中，认为希腊人都是北方下来那些有点类似于白人理论的说法。因为腓尼基人，我们现在所认知的，他是闪族本身跟黑人是有大量混血，而且闪族的神话，例如犹太人呀，他们说他们跟那个伊索比亚那个斯巴女王，就是所罗门跟斯巴女王，他们是有婚约关系的。然后所以伊索比亚那边后来还有皇室之说，我是所罗门吗？所罗门王的后裔，那边有黑色犹太人。然后犹太人基本上跟腓尼基人是近亲的死敌，就是犹太人应该说希伯来人，更正确的说法是希伯来人是早期住在就是以色列这边，然后进入埃及之后跟埃及人学他们异神教之后再出来，变成了那个希伯来人那个闪族，这批被称为希伯来人。然后他们还没有进过埃及的那一批，然后这些希伯来回来看到之后就把他们叫做腓尼基人。他们看到这批腓尼基人的时候，这批腓尼基人一样在杀人祭神。然后犹太人还写很多相关于这种腓尼基人杀人祭神或杀婴儿祭神的那种故事或歌剧，要去改编。可是他们是近亲哦，因为他们本来就住在一起，所以不太可能是，而且都是闪族，不太可能关联性不大。所以我不喜欢学界的原因就是，应该说台湾学界、西洋学界很好，台湾学界就是他们停留在那种纳粹时代才讲的那种。我跟你描述一下台湾学界是怎么样。他们认为希腊文明是欧洲白人带出来的文明，只有欧洲白人带出来的文明。那个是就是很早很早期那种我们叫维多利亚史观，也就是那种20世纪初期的那种很落伍的史观，但是台湾学界还在用这个史观。然后可是问题是在于希罗多德或者是现在考古都大量挖出来，希腊跟腓尼基人应该是有关系的。但是腓尼基人跟犹太人的有些行为是很像的，例如超级爱赚钱这一点，对吧？商业，他们是商业。阿拉伯人也是啊，因为闪族有一个特性，就是他们超级商业头脑，爱赚钱。他们哪一组都没差，只要你可以让他赚钱，他就去赚。这是闪族的一个特色。然后，而且就像我刚才说的，闪族里面有黑闪，黑色闪族，所以才会有黑色雅典娜来，就是美国才会出了黑色雅典娜这本书来专门骂这一点。那个上世纪的那个六七年代那些
古希腊的白人理论是非常糟糕一些理论，因为他把整个希腊，尤其是底比斯跟雅典这种本来跟腓尼基人有关系的城邦，然后讲成了都是从北方下来的那些类似雅利安人的那些种族。希腊不是没有类似雅利安人种族，多利安人就是北方下来，就是我们后来所认知的斯巴达人。但是斯巴达人个性是怎样呢？斯巴达人个性是我们没有文字这种东西，我们没有文字，我们文字都是直接跟那个雅典借来。我们甚至那个最棒的学者叫做柏拉图，那是雅典的啊。柏拉图帮那个就是斯巴达他那个政治体系做写一本书叫做《理想》，专门去阐述斯巴达政治体系有多，就是类似的体系有多棒。所以柏拉图是那个斯巴达少数的荣誉公民，就是非斯巴达本土人那个荣誉公民。可是柏拉图是雅典人，所以斯巴达本身不喜欢文字，他们也不喜欢商业。斯巴达本身最唯一接受的商业货币是什么？铁币。对，用铁来当货币。为什么要铁？会生锈吗？不是，因为铁这种东西，如果他要打仗的话，你可以直接把那铁币全部收集起来，丢进去熔成武器，马上可以打仗。所以是紧急动员用。是，但是更大一点是，这是对他们来讲，对。可是基本上他们也可以用铜币，他们没有采用，他们用铁，是因为铁本身有军事用途，因为当时铜的技术已经在那个时代算落后。当然你说的本身也没有错，铁在当时斯巴达也是一种贵金属，这是没有错。你说铜在什么时候算落后？不是，铜在军事上算落后，在那个古典希腊时代。因为他所描写的是青铜器时代，也就是说用他们自己的想象去想象青铜器时代的东西。对，正解，这是对的。所以那铁呢，非常的，其实铁是一个非常难铸造的东西。你要那个时代没有办法，没有铸造技术，你要取得铁，你要把铁从土里面挖出来，铁砂，然后呢再把它冶炼，然后捶打，不断的捶打之后才能出来。它其实比铜还更难铸造，铜很好。铜的话呢，你只要找个喷火枪，然后你把那个铜的全部放在一起，然后配合，然后就化。是的。我是说这个逻辑清楚。这是非常正确的事情。对，然后更不用讲铜非常的软。对。青铜会比较硬，但是青铜也没有好到哪里去。你直接拿个菜刀往青铜这边砍下去的话，它也许不会立刻断掉，但是。它会裂开，就是没有错的。所以斯巴达人在铜这个货币跟铁这个货币的选择上，他们是选择铁的，就是因为铁除了贵金属以外，它也可以当做军事用途，当时的军事用途。然后斯巴达不喜欢文字，也不喜欢钱这种东西啊，因为铁，如果你用铁币，它有个问题就是它很难大量携带。因为它本身那个重量比那种黄金那种都还来得重，而且它的价值在就是斯巴达以外地区没有那么高的价值，所以通常会喜欢就是会喜欢商业的那种民族，喜欢用来当那个钱币的铜、金、银这三种。斯巴达人不喜欢，他喜欢铁，所以他应该跟雅典的文化没有什么关系才对。雅典就是那种标准海洋帝国，我喜欢贸易，我喜欢商业，我可以到黑海去贸易，我也可以到非洲去贸易的那种。那文化是很像于散族的文化，而不是像那种北方那种就是多利亚那种文化。你是说价值观相近，让他们比较容易彼此住在一起，比较容易黑散或是其他散族，而非斯巴达人。对，因为雅典基本上雅典是一个
雅典跟斯巴达不太一样，斯巴达是一种就是它移民很严格的地方，那雅典就是你只要能够移来，你有办法付出移来雅典费用，它没有差的那种。而且雅典人很喜欢拿，就是去外面找那种雇佣兵或是奴隶来，然后拉回来到雅典，把他们当作那种就是警卫或者是那种侍卫去管雅典市民，因为雅典刁民很多，他们喜欢特别喜欢拿到这外人，跟这边没有关系，来管雅典就非常容易。例如，他们有一次就好像是去那个就是色雷斯地区买一批那个斯基泰奴隶，回来就把他当做那个雅典那个警卫，专门管事民。所以雅典跟雅典，只要你有办法成为公民的话，他不太会在意那种事情。但是他的公民条件严不严格，那就另外一件事。但基本上雅典本身比较能够接受外来者，对。然后斯巴达就是我们知道，他标准不太接受外来者，他有点军国主义倾向很严重。然后就像我这边讲的，雅典应该是跟腓尼基人混在一起。雅典在早期就是还没有波西战争开始，他跟腓尼基算是一种盟邦，只是是不是跟腓尼基本土那边，就是我们所知道那个肥沃月湾那边腓尼基人是盟邦，我就不知道。但是他跟就是伊莱西亚这边腓尼基人是盟邦是没有错的，只是跟底比斯算不算盟邦我不知道。但是因为希腊本古希腊本身腓尼基移民很多。哦，对，他还有那个就是雅典跟那个小亚细亚那边有一些那个，就是本身那个爱奥尼亚那些古城邦，他们也是那个盟邦那边，古城就是小亚细亚那边盟邦就很多腓尼基人。回到早一点这边这张图，没有小亚细亚，就是在这边跟过去这边叫小亚细亚，这边有很多那个土耳其西部，对，土耳其西部这边有很多那个古代希腊城市，这边通常是爱奥尼亚人地方，因为爱奥尼亚人喜欢做生意嘛。除了阿提达地区以外，他们就是在那个就是小亚细亚西部，然后那边是有大量腓尼基人居住，因为那边本来就是东，我们所谓东方，就是用西那个西洋观念，那边是东方。然后后来那边是波斯的地方，所以很多希腊城邦，那个古典城邦，像那个希腊著名的那个古代七哲之一，那个泰勒斯就是住在那边的。那个米利都人，米利都就是那个土耳其西岸的那个古希腊城邦，那个爱奥尼亚人城邦其中一支的那个公民，他就是那边的古希腊七哲其中一位。然后基本上，因为我就是。反正就是上个世纪那种学问有点就是太一线切割，把波斯地区那边的古希腊城邦也切割到东方去，那不是希腊人，他们那种切割过头就变得很糟糕。那边说的是小亚细亚，对，例如米利都啊，20世纪的西方学界给切开，对，也不止20世纪，古希腊人本身就有一点那种切割法，但是还不严重。二十世纪是完全切割，觉得很完全没有。对，不是，就是认为他们是土耳其人或者是什么那个波斯人，东方人，跟对对，不是希腊人。你的意思是说他们种族上其实是同一个族？他们是希腊人，这标标准准爱奥尼亚人，只是跟美女人会住在一起的爱奥尼亚人。尼利都就是标标准准爱奥尼亚人。那他们是白人吗？我说小亚细亚的情况，因为希腊不不。黑人白人对他们来说没有意义啊，他们就是类似于雅典这样子种族愿意接受种族融合的那种。白人黑人其实这个，因为只能换一种很多事情，都有一个特殊的地种，对，地种来人种。希腊文明的起源，只是因
过，其实曾经发生过，在第三代结束的时候发生过西土战争。那希腊本来想要把他们认为历史上属于希腊的，像爱奥尼亚那些地方拿下来，结果他们被赶下来，所以他们那个不能在情感上面来讲，无法接受这样子的那个这样子，所以他们的有点自暴自弃嘛，当地的人都成为土耳其。是，其实土耳其跟希腊他们的文化几乎是一样的。基本上，我以前去过那个2008上海世博会的时候，我看到就是土耳其那边，他土耳其馆里面，他土耳其人反而没有关系，他就直接讲那边是希腊的。那我就想那边是希腊的，他就把米利都的那个就考古资料丢在那边，就讲那是希腊人啊，我就。所以为什么我会说上个世纪的那些有一些学派会有问题，就这个原因啊？其实有很多原因啊，最主要是因为大部分的希腊雕像文化印象都是白色。对。你知道为什么是白色吗？基本上因为他们当时对，主要有两个原因，一个呢是因为地中海太阳的漂白，经过几千年的都会漂白掉了。有些呢是后来被挖出来的，在十九世纪末的时候，英国的考古学家看到这些彩色的雕像之后，他们无法接受，所以他们叫人把它全部洗白。那因为他们认为说，希腊雕像、希腊罗马雕像，我从小在我家会不会看到的都是白色的，为什么我挖出来全都是彩色的？这一定是后来的人涂上去的。所以到现在的话，他们大英博物馆影像工作的计划就是要把这些雕像弄出复制品，然后再把当时可能看到的颜色重新涂回去。他们有做这方面的那个考古复原工作，但是那个很多人，如果真的是照他们的那种现阶段的考证来看的话，你会发现古代希腊神庙会看起来跟今天台湾的一般的那个庙其实都差不多，都是五颜六色。是，不用怀疑，这是真的。希腊可能有一些大庙是比较标准，但是小庙也很多，有些小庙就很乱。帕德嫩神殿的话比较不用担心，但是希腊就是那种毁掉的那种神殿也是很多的，多到你可能会看到一堆那个就是那个你看起来像那种碎石阵，那时候是神殿的遗迹啊。然后就到交流问答时间，可是刚刚我们交流很多，有哪一位想要提问题吗？希腊是一个文化概念，是一个血统概念。基本上，希腊应该是一个文化概念，他们的血统不严谨，上古的人应该不会有那么严谨血统要求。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波斯地区的希腊化的整装，我记得应该是亚历山大东征时候带过去的希腊化整装，而不是早期爱奥尼亚人的移民整装，因为在那个，麦克风。如果是说像波斯地区的希腊城邦的话，我记得应该是亚历山大东征的时候带去的希腊化的一个城国。然后但是你的表述，我觉得你像是在说它是爱奥尼亚人移民的城国。你误解的，我只有说土耳其西岸，也就是小亚细亚西岸的地区的那些古爱奥尼亚的城邦是希腊人的城邦，那个区域范围是限制于海岸边。你说的是那个亚历山大希腊化时代的那个城邦，那不是那种希腊化城市，那种是亚历山大一路打到波斯地区，还打到印度都带去的，那种跟古典时代爱奥尼亚城邦是不一样的东西。哦，那就是我理解切割，就是我对切割的理解。对对对。可是你的意思是说，切割指的其实是把什么？你的意思是把什么跟什么切割？不是。基本上我讲一下，古希腊城邦大概最远的地区还被他们算成希腊人，大概是在罗德岛，就是那个太阳神像的地方。对，就是太阳神神像的地方。基本上在罗德岛，在过去可能在东边你还算，但是在到那种就是肥沃越外，就是以色列那一区，绝对不算希腊城邦。就是他们连那个塞浦路斯算不算，我都很怀疑的。对，他们是那个沿海才算。那个就是爱琴海沿海才算，
然后你说那些内陆，尤其是内陆地区的那些希腊那种亚历山大希腊化城市，那都是后来打进去的，那不是一开始就有的。而且希腊化会不会是那种，就是他把那个马其顿跟那个希腊本土的那种东西同时带过去那个波斯那边，所以他跟古典时代那种应该是有差的吧？因为那时候马其顿好像我不知道那时候马其顿怎么样，所以感觉是希腊化时代跟那个你刚刚说的古典希腊应该是文化上应该是有不少差距，应该不是完全相同的吧？基本上我讲解一下，马其顿这个国家呢，首先它被希腊人认为是蛮族，对，是蛮，就是半蛮族啦，不是百分之百蛮族，但它就一半是希腊血统，一半是蛮族的那种，算不算希腊人他都不知道。然后第二点是马其顿这个国家呢，非常的就是我们所谓军国主义。除了军事文化以外，它本身是没有什么自己的文化的，就是它所有文化呢，一切向希腊古典希腊看齐，只是它看齐的是雅典，看齐的是斯巴达，我们正在定论。对，所以后来就是不管是腓力二世还是亚历山大，他们努力往那个东边打，都是努力把古典希腊的那种文化带去东边。这有点像罗马后来也是标准的，我们军事很强，但是我们没有，我们自己文化不够强大，所以我们干脆把希腊文化不当我们家文化。可是罗马本身自己还有点本土文化，罗马看得出来那痕迹，然后马其顿是看不太出来的，马其顿就是直接把那个古典希腊的时代的那个文化直接搬到那个波斯那边去。好，还有谁想要？谁有问题想要反问？所以你刚刚说那个希腊不承认在土耳其那边的希腊，是指沿海还是包括内陆的？包括沿海，沿海才是比较跟爱奥尼亚本身有关系的。沿海都不承认。对，希腊通通不承认。通通不承认。那应该是说刚刚那位先生说那个土耳其，还是你说我已经搞混？是这边说土耳其这边啊，你说在上海怎么看到？土耳其本身说哪边哪边是希腊人，是包括内陆的吗？还是只有说沿海？就是土耳其考古挖出来确认是希腊人那种古城邦城，他们承认是希腊人，就是例如米利都。不知道米利都，所以是包括内陆的，不止沿海的。基本上古典时代希腊大部分住在沿海。对，到内陆，因为我解释一下。当时古典时代希腊人，古典时代的那个土耳其内陆应该是住的凯尔特人。对，凯尔特人，你说的是现在爱尔兰那种？对，他最远到就是那个到小亚细亚那个中间高原地区，就是我们现在称为安卡拉那边应该是住的是凯尔特人。安卡中间高原。对，那边当时应该住的是凯尔特人。就算不是凯尔特人，有其他的民族在，就是比较那个高加索地区那边的民族，反正那不是希腊人。他们谁要？我是灿烂时光的人啊，所以那个就主持一下，然后我们的那个麦克风会传下去，我们希望每个人都有机会拿到麦克风。你拿到可以不讲，然后拿到的话，你再传给别人就好。如果你是。就是抵死不从的话，那从你不开始，听这些好像是我以前念书很久的故事，但我本来以为今天来会听很多的神话故事，结果跟我想象中不一样，但不过也还蛮有趣的，很高兴认识各位，谢谢。刚刚就是主讲有讲到那个土耳其馆，我觉得应该。可以这么理解，因为世博会那里它都是以国家为单位办的展览馆，那土耳其它那个馆就是说它里面是现在正式的这个土耳其这个国家，那因为它现在在沿海地方也有挖掘到很多以前的考古遗址，所以它就等于说是文化上以前它可能是有希腊或者说大希腊这种文化，可是它现在这个范围是在它现在正式国家里面，所以它就一并展览出来，所以会有这样的现象。那就是说，像今天的演讲，不知道说主讲者有没有可能？因为我自己是对，就是比较古波斯的这方面，中亚、西亚
包括埃及这些文明。那你今天这些神话里面，它有没有跟这些包括埃及啊或者西亚这些文明有一些相关联的地方？不知道你有没有这方面这些资料可以补充？有的，基本上有人怀疑底比斯地区的神话，也就是我们所知道的那个，就是恋母情节那个伊里帕斯情节那个主角，他的神话故事应该是来自于，对，应该是来自于埃及，因为他里面有遇到，就是伊里帕斯他不是曾经向伊里帕斯提问，然后伊里帕斯答出那个问题的那个对象是一个那个人面狮身，那应该是埃及的东西啊，怎么会出现在希腊呢？他们怀疑那是希腊移，不是就埃及移植过来希腊的神话。然后再来一点的是，希腊跟波斯可能本身比较没有那么多的关系，但希腊跟东方的关系是很，就是希腊神话跟东方之间的关系是很深的。就尤其是我刚才讲的主题，腓尼基人常常有事没事就跑来希腊，对，然后宙斯还有事没事常常诱拐希腊，不是那腓尼基的公主，欧罗巴就是其中一个被诱拐的腓尼基公主。所以基本上希腊人跟腓尼基人是扯不清关系，不能用那个单一切断这种讲法。然后希腊它本身的神话比较有相关的，大概就是在小亚细亚地区的神话反而会比跟波斯神话相关，因为波斯本身是比较，它比两河流域还要再更过去一点，所以它跟希它本波斯本来就是比较后期的帝国，它比较像罗马，它跟希腊就是那种比较古典时代的东西比较没有关。然后而腓尼基是比较早就已经兴起，然后大家也看到比较早兴起的帝国发生什么是被罗马打爆，所以他们跟希腊反而就有关。个人也是比较喜欢那个希腊神话，尤其是希腊神话跟那个星座的关系。那希望待会如果有时间可以多听一点关于那个波西东的传说，谢谢。问一下，你是希望我讲那个星座，还是讲神话，还是讲哪一部分？跟星座有关的神话。星座有关的神话，好，谢谢。我因为那个九月初会到地中海那带去旅游，那因为希望增加一些这方面的知识，所以看到书店有办这个活动，觉得蛮特别，赶快跑来。但是这个跟平常的那个主题好像差的那个地理距离比较远一点，这个是蛮特别的。而且另外一点呢，我也觉得对于这边这个座谈参与者的那个强迫发言，卧虎藏龙的那个，觉得印象非常深刻。谢谢。其实那个关于说希腊跟古埃及之间的关系，其实有一个故事，我倒是忽然想到跟大家讲一下，就是在柏拉图所写的全集里面有讲到关于亚特兰提斯的故事的时候，他声称他的故事是从他的前辈听来的，他的前辈呢是从他的祖先那边听来的，他的祖先呢是从埃及那边的祭司听来的。所以说这就是那个，你也可以说这是一个传承性。当然，我觉得他是在胡乱。不过他要脱骨改，他很多内容都是讲脱骨改制，都是砍花前人就有讲到的东西。但是关于亚特兰提斯这种故事呢，他就是先砍花到埃及人，然后还用埃及人来训斥希腊人说：“你们希腊人都不知道希腊历史，你们希腊人做什么呢？”他的意思，他的大概的意思。所以那个这个其实有的时候很多今天所讲的内容，那些希腊的古书上面都有提到，只是那个一般人很少会去重新把那个这类型的那个原点重新再阅读一遍。是，基本上亚特兰提斯我可以偷偷讲一遍，偷偷讲，
那我要切到直播吗？OK， 来继续讲。基本上亚特兰提斯的正确翻译不是亚特兰提斯，而是亚特拉斯的岛屿。对，我们前面才听过亚特拉斯山脉，这边有亚特拉斯的岛屿。当然，我们都知道柏拉图那个内容已经绝对不正确，但这是为什么他要讲亚特拉斯，特别讲出亚特拉斯的这个叫提坦神的名词。因为尤其是我们现在经过考古之后，古希腊常常发现一件很神奇的事情，古希腊祭坛，例如火神那个铁匠神，铁匠火神那个 赫托菲，对，他的祭坛在雅典下面挖，就往下挖之后，下面那个祭坛是谁的？普罗米修斯的。对，普罗米修斯不是盗火神吗？我们应该知道他目的是盗火，为什么他会在铁匠火神那个赫托菲尔上面呢？不是下面呢？他为什么在下面？在下面就是比较古早啊，在上面才是比较新的、啊。这是柏拉图在怀疑的一点，他怀疑的，他不敢直讲嘛，所以他才一直去编出了那个亚特兰提斯这种故事来，就是尤其还用埃及人来骂。他怀疑的是雅典人的来源跟雅典神话，应该不是奥林匹斯山体系才对呀、啊。这就是我刚才说很多的那个内容，应该是跟腓尼基有关系才对呀、啊。但这个东西没办法证明，你懂吧？这个东西不是学界的东西，这个东西很难证明。可是你越听那种亚特兰提斯神话，越听越像那种腓尼基帝国神话，尤其是像迦太基的个性，超强的海运帝国，可以用海洋来统治世界，不是迦太基干过的事情吗？迦太基前面就是腓尼基，迦太基跟腓尼基是同批人啊，反正是腓尼基干过的事情啊。海洋帝国啊，一个岛可以统治世界。但是柏拉图里面讲的那个东西绝对不会正确，所以你们绝对不要信柏拉图讲的话。他大概只是想讲的是雅典人的来源，雅典人的来源大概不是奥林匹斯山的来源，因为宙斯这个体系有点像是多利安人打，或者是克里特岛的人压在雅典土著上，不是压在那个，就是整个希腊土著上面，不是雅典。就克里特岛有宙斯的名称，然后多利安人是用武力征服了希腊半岛，然后这一点上，因为我研究很久，所以我可以特别说一点，我有研究过雅典的守护神跟底比斯的守护神是同一个阿波罗，再接下来也是有一个重复的雅典娜，雅典跟底比斯守护神是同一个，底比斯不是外来的吗？然后斯巴达守护神是赫拉，通常怎么说，通常最爱整那个希腊英雄的那个神大概是不是赫拉就是波塞顿，海克力斯就是被赫拉整，所以这就是一个很有趣的问题，为什么雅典的守护神会跟底比斯比较像，不是跟斯巴达比较像？您可以直接讲答案吗？这个东西最好不要是答案，我只能说它不一定是答案，但是比较可以确定一点是雅典有腓尼基人的那个市民存在，所以雅典人的血统本来有一部分就跟底比斯是比较有关系的，不是跟斯巴达有关系，所以为什么斯巴达跟雅典人处不好是这个原因，这个可以确定。我是那个就是台湾的学生，然后我是文组的，所以呢代表说我国小国中高中都是念文科，然后我就觉得说很神奇，就是说我们的课本完全没有显说那个闪族就是大家在地中海的地位，然后还有雅典跟斯巴达，我们就觉得笼统的就表示他就是希腊人，他不是其他的人，可是他的因为上古的时候宗教信仰就是很多时候是各民族单一的共通性，越来越共通社性宗教化也比较演化出来的，所以
很惊讶发现，就是说原来希腊内部城邦有一些是跟其他的腓尼基比较近，有一些则是不是，所以代表希腊城邦也不是一个完整的统一的所谓的白人城的社会。可是我以前看文科的课本，台湾文科课本、历史课本都没有完全了解你，所以觉得很神奇。基本上我要讲一下，希腊是一种城邦联盟，就是雅典啊、斯巴达啊、底比斯啊，然后再加上科林斯啊，或者更多的城邦去同盟在一起。然后他们是因为有同样一个信仰，就是奥林匹斯信仰跟那个奥林匹克运动会，还有德尔菲神谕这三个宗，就是宗教跟体育盛事结合在一起，所以他们才会被称为希腊人。然后也因为他们讲的话都是希伦语，所以他们才会被称为希腊人，可以互相沟通。所以是文化比较是认他们的语言跟文化比较，就是语言跟宗教文化比较接近。但是问题是在于，有些东西还是不能调和的，就例如雅典跟斯巴达之间的那种个性不能调和。然后，所以最后这种不能调和就演变出了伯罗奔尼撒战争。这就是大概就是两种不能调和的部分，文化冲突。请问还有谁有问题吗？我要是问好几个，你会不会打我？你会不会打我？先第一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呢，就是我们知道希腊神话里面是有三代神王的 ，Uranus、Cronos 还有 Zeus， 这样一种神话体系的这个替代，就是一代神王替代另一代神王，是否可以反映出就是一种民族的信仰替代出另一种民族信仰这样一个过程？基本上这个问题应该是可以反映，但是这个东西没有直接的证据。如果说间接的话，大概就只有我刚才说过的，为什么奥林匹斯体系的神坛挖下去之后会挖到泰坦神的神坛？对，大概只能这样跟你讲，这个东西没办法，目前没办法直接跟你保证。好，第二个问题吧。第二个问题，那个我发现你好像没有讲克里特，就是米诺陶斯那个部分。因为你们晚来了，我前面讲掉了。那你们自己的问题了。第三个，能否简单介绍一下腓尼基人的战船，尤其是他们是靠他们当时有那个风帆技术吗？还说纯靠桨，还说纯靠运气？基本上腓尼基人技术是目前还没有那么，你如果说是迦太基时代的话是比较肯定的，但是你如果说是那种神，就是接近神话时代那种。没办法肯定他有什么技术。就是迦太基时代的腓尼基人的话，我这边有一艘神船呢。基本上你看得到，他已经有那个他的龙纹跟他的船杆都已经很明显了。他一定有风帆，他没有问题啊。就别了，你看他那个他的龙骨，他的那个船杆，他上面一定有风帆，都没有任何问题啊。然后，但是有一点很重要的是，腓尼基的船只通常是用来贸易用，它不是战船。它有战船，但是它的船只通常是贸易功能大于作战用。所以后来到了迦太基时代，他们遇到罗马人的时候，就遇到了一个问题：罗马还是个军事头脑怪物，就是里面整天只想军事怎么作战。罗马就很快乐在船前面加那个撞角、铁钩之类的东西，然后。完全不适合那种贸易船只用，但他们就装在那个船上，然后变成战船，直接去撞那腓尼基的船或者抓腓尼基的船。所以腓尼后来那个就是迦太基人为什么败那么惨，就是因为这个原因。不好意思，我没有什么要问的。没关系，请说。刚刚那个星座的，你们要回答一下。基本上星座的部分的话，因为目前我们所知道那个全天空那个88星座，大部分都是就是希腊神话来的，然后尤其是那个黄道十二宫体系的话，都是100%希腊神话。那故意取名为黄道十二宫体系，我猜大概就是因为是就是类似于本来就
一个是那个适合计算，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海克力斯不是有所谓十二那个攻击吗？大概是类似于这个原因，但是，所以那个黄道十二宫里面很多是海克力斯或是希腊英雄里面打掉怪物。但是星座本身呢，它并不完全是由希腊神话这个主题演，就是它是希腊神话一部分延伸而来，但它并不是直接就是希腊神话。因为像举个例子，你很难找到就是星座跟希腊主神之间的关系。希腊主神，我们以前认识的希腊主神，就是以 古典希腊时代看得到那个星球来说，就是我们现在所知道的那个离太阳比较近的那个五六颗行星，就是我们大概挺多看得到土星而已，就是古典希腊时代的时候。所以那个时候木星代表宙斯，火星代表战神阿瑞斯，然后金星代表是那个爱神，对，阿芙蒂戴罗，然后水星大概就是那个贼神吧，然后土星我有点忘了是谁，然后我们地球是盖亚，可是问题是，那个时候只有大概就是五六颗星球了，看到五六颗星，后面那个天王星、海王星、冥王星是现在才发现的，就是后来取的，那跟星座就是已经星座已经在上面的时候，星空上面已经是满满星座的时候，跟我们后来都十九世纪才去的，只是没有什么关系的，因为它不是直接关联性。你看，大概离我们比较近这些土星之内这些行星，它取了这几个主要的神里面，跟希腊神话很有很直接关系吗？雅典娜在里面吗？不在啊。然后还有一些比较主要的主神，像一些赫拉呢，没有啊，对啊，波塞顿呢，对啊，就会变这样。波塞顿是海王星出月的时候丢上去给波塞顿的，所以星座图跟那个希腊神话之间是有一定的它文化相连性，但是你要说直接关系有点难。而且星座之所以最后大家会认定就是由西洋的星座来作为现在那个就是确认那个星宫图，是因为就是我忘了是十九世纪还是二十世纪那个就是天文学家协会，然后大家集中，然后因为那个时候是西洋最强的时候，所以他们集中就是认定西方的那个神话才是我们的星宫图，然后其他民族的不用管它，也没有说怎样，就是事实就这样。还有什么问题吗？我代表书店回答在座大姐的问题。第一个是我们叫东南亚主题书店，灿烂时光东南亚主题书店。不过今天这个但希腊不归东南亚，对不对？不过其实我们常常讲东南亚之外，我们之前还讲了那本帕德嫩神殿那本新书出版的时候，在我们这边讲。那其实我后来把东南亚主题书店扩张解释，就我们这边当然是因为觉得台湾应该有认识东南亚，但是其实对东南亚的认识太缺乏了，所以我们才成立这样的书店。所以我们这边的演讲非常非常多，主要都是谈东南亚，但是东南亚之外，包括印度、波兰、什么非洲，其实世界上有很多地方也有很多有趣的或者值得研究的题目。那我们也欢迎这样的讲者来这边跟我们分享，其实也都会有一些听，就再冷的题目其实都会有听众来听，因为就台北嘛，人够多，然后有捷运可以到，我们也反正就空在这边，也不怕就一个人讲一个人听也是可以，就是碰到知音一个人就可以了，所以我们会办非常非常多的活动，我们去年办了355场。就几乎每天都有，就是像六日，像这个礼拜六好像就是3场吧，下午2场，晚上1场，就不断的谈。那我们
这个空也是因为这个空间其实还蛮适合谈的，就小小的，然后有的坐的，有的坐地上，有的坐椅子上，然后江浙跑不掉，那边没有门，要从这边走，所以大家也很乐意在这边谈。那也会通常都是有收费的，然后大家缴费的听众通常会更认真，不缴费的，我觉得是，就不缴费的听众天天来就闪人了。那缴费还要你千里迢迢特别跑来这里，还下雨跑来这里，你通常会有一些期待。那我不过我们也有另外设计哦，大家不知道有没有注意到，我们有写那个15分钟内，如果你觉得不 OK， 你就闪人，你就退钱，我们也不会有太多的意见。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之所以那么多活动，其实是因为来的听众通常就像您说的卧虎藏龙，听完之后觉得好，这样我也可以讲啊，或者说或者互相激发。那今天也的确我觉得这个题目那么特别，所以来的朋友应该也有很多是真的是卧虎藏龙，那我也非常希望有朋友愿意来跟我们接下去分享其他场啊，然后跟我们 booking 我们的场次。我们的所有的活动场次都在灿烂时光脸书那个封面照片的图说，我们一直都通公布在那边空的时间反正就可以来就跟我们联络，我们大概就会跟您瞧一下这个时间，然后讲题就抛出来。那因为灿烂时光也办出了一些名堂名声，所以偶尔也会有人就是为了想要看看这个书店然后来听，其实也不管讲什么，反正就来听一下。那也可以交交朋友，这边就还蛮 freestyle 的地方。好，那大家还没有什么问题要问讲者？他是雨神，你知道？他每次讲就都会下大雨。今天的雨还算好，还要6月吧。上次就是大雨，所以取消。今天结果又下雨，不过这没办法，你可能。就是上辈子是雨神，我错了，我错了。好，那我们今天就到这边告一段落，好吧？谢谢许何群，还是谢谢大家。谢谢。我们去明天，我们明天要讲什么开放式关系？我其实也不太记得我们的活动，大家有兴趣上网看看。哎，对，好，明天讲开放式关系，一个就是跳到另外一个地方去。谢谢。